慢慢的就开始呢卖那个荔枝了，到时候大家呢再回来拍就可以了，好吧？然后平常的话呢，就只能带一些就是小小的品。好，感谢大家的一个点赞，谢谢。我每一年卖荔枝的时候，不管他直播间有多少个人，哪怕呢他是10个人。我自己卖荔枝都能够卖掉几十单，这真的已经是非常 OK 的了啊！好，欢迎大家，欢迎。然后现在这不准备过年了吗？准备过年了，我们呢就直接带一些这些健康一点的零食，咱们呢过年的时候你把这个呢摆在桌子上面，让他们那些宾客他们去吃，真的很好吃，很香的。好，欢迎大家，欢迎，我先拿下来。好，敷衍大家，敷衍。你看你站起来了还没有坐着高，不要讲出来，很傷心。哎媽的嘅，人家嗰啲爺爺食到飆絲節會啦，人家日佢食最多陣地喎，好似牛咁樣食喎。好，歡迎大家，多謝。我看这2天呢，再去拿一些品回来，然后呢测一下，咱们新年过年的时候呢，咱们带一些别的年货看一下，看看带一些干货。我在这2天的话呢，再去搞一些干货回来给到大家。好，欢迎大家，欢迎。好，感謝呢新進直播間嘅朋友們，歡迎。有咩問題呢？我哋就坐喺直播間講得嚟，好嘛？好多謝大家。點點讚，點點關注，我哋入嚟嘅可以點點讚，點點關注，好多謝。反正呢可以點點讚，點點關注，好多謝大家。然後其實不做工也是給大人聊天喏。做工啊。是朋友我姐。手機係幾多？我要錢。對啊，因為我現在有個小號呢，是給到他去弄的嘛。然後小號的話，我讓他每天呢都給我更新3條視頻，然後呢每天呢就更得那麼不上不下。因為他那個小號呢，他也能出單的，好不好？他能出單，他能拿提成的，對吧？好，感謝啊，謝謝，感謝下單的各位朋友們，歡迎大家，歡迎。反正呢，喜歡吃的就可以直接拍，喜歡吃的真的可以直接拍，真的很好吃，這個呢，我之前就已經帶過了，我現在帶的這些品呢，都是之前呢都已經帶過了，吃一顆看一下，我這邊都已經吃了好多顆了，看到沒有？它拆出來呢，它就是純芝麻的。它就是這種純芝麻的，它不是那種硬邦邦的啊！一擠的話呢，它就能夠把它給擠得扁扁的。然後它裡面的配料表就只有什麼？就只有一個黑芝麻跟一個木糖醇，沒有任何別的添加劑。就太小月齡的小寶貝不能吃，以及呢咱們的小糖人不能吃之外，剩下的它就是不挑人群，所以它也是個很健康的一個小零食來的，所以大家就放心拍就可以了，好吧？它不會甜，它的一個口感呢就大約是在4分甜左右，因為在我直播間買過小零食的姐妹們都知道，大哥們都知道，我直播間不會賣那些很甜的東西。因為都係人家我哋直播間都係廣東佬多嘛，所以講大家買成都好甜嘅嘢㗎，所以講我就馬會帶嗰種好甜嘅嘢帶嚟嘅話，你哋攞嚟退貨攞嚟撩嘅係咪咯？喺拍戶會好食㗎，馬好食你哋攞嚟退得㗎，7日無理由退貨好嘛？即係你打開嚟食嚟之後，你覺得冇好食，7日之內都可以退嘅，放心好嘛？放心。你想啊？實習日記呀，唔係想啊，香港都真係。一包幾多粒咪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咁，一包大概就12粒左右，一包大概有12粒，甚至之前我數到都多，一包有14粒啊！買量碼少喎，你哋如果冇拍嘅話呢，就到時候呢就喺佢哋直播間拍，即係喺佢哋官方旗艦店直播間拍嘅話，都冇會有咁多嘅。官方旗艦店嘅直播間呢，只係得到幾多啊？就係得到6、7包。我直播間佢而家幫佢哋開嗰啲細專場嘅話，直接到手呢有14包好嘛？最高峰係119呢，有14包，有14包。好多謝大家點嘅讚，多謝。反正你哋如果覺得蠻好食嘅話，到時候可以直接退，7日無理由去任你哋退啊！好多謝大家，因為佢係蒸過曬過，所以講口感特別香口，食入去咧全部都係嗰啲芝麻嘅香味，真係好香。好啦，歡迎大家，歡迎。嗱，有咩問題嗎？有咩問題咧？可以喺直播間直接講。神聖嘅黑芝麻肯定係神聖嘅黑芝麻㗎啦，係咪先？
啊，没请人家，肯定是纯正的黑芝麻。芝麻这玩意还能够给你们作假吗？不会的，放心吧啊，芝麻这东西呢不会给你们去作假的。配料表里面呢就2个东西，一个呢就是芝麻，一个呢就是木糖醇，看到没有？配料表的话呢就是很干净的，就一个呢是黑芝麻，一个呢就是木糖醇，就没有再加任何一些乱七八糟的啊。不告诉我有活动了是吧？前2天买了，我当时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前2天有姐妹进来拍的时候我都说了，等我到星期天，我星期天开直播呢是有活动的，有活动的是加量不加价，你可以把前2天那个给它退了。它都是7天以内无理由可以退了，退了之后呢再买这个就可以了。这个呢今天你直接封顶的话，直接送多4包给你，到手呢是14包。前2天你们拍的话呢是没有任何的送的，今天拍79.9块呢送多2包，119呢直接送多4包，到手呢是非常多的啊。所以呢前2天还有姐妹回我直播间问，我就跟她说了不要拍，早2日嘅時候唔好拍啊。等大家試一試係嘛？爹爹都可以試噶，這個呢都是可以試的，直接拍回去之後呢，你吃了不好吃都是可以直接現退的，退的話呢都不用什麼，都不用你花錢，是吧？運費險呢也包了有的，所以呢大家不用擔心。那個妹妹你前2天拍的，你可以直接把它退了。7天以内都是可以退的啊，都是可以退的。然后呢，拍这个量会很多。我前2天就跟大家说了，我当时没给大家上呢，就是因为等我到星期天，因为星期天呢，它这个有活动，可以直接的冲多少，可以直接的冲大包装的啊。反正呢，你们如果要试货的话呢，你们就可以试一下。因为呢，如果做那种试用装的，它呢很贵，贵在哪里？贵在运费里面，所以你们就可以拍这种直接量多的。你们反正觉得不好吃，你就偷偷的拿几个出来再退给他，也没有人理你的，是不是？不一样的吗？而且呢还不用花钱，对吧？好，感謝大家，感謝。但實際上呢，你們拍了之後呢，都不會去退的啊，都不會去退的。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。馬會是第一個出直播間，如果即係在我出直播間入面，如果係只帶一隻均品嘅情況下，就只帶一個品的情況下，往往呢它都是有活動的。過了之後呢，咱們就沒有了啊，好吧？好，感謝。所以呢，沒拍的咱們現在呢就可以直接衝了，就是沒吃過的咱們就可以試一下79.9塊，到手呢是9包，送多了2包。已經吃過的姐妹就可以直接